今天是新春特别节目，当然要玩点特别的游戏啊。什么呢？而且要介绍观众朋友，你在家里，对不对？家里人多的话，打麻将也可以，或者玩游戏也可以。新春爆爆了！你们昨天没来哈、哦，我们昨天玩好好玩哦，好开心哦，真的。嗯，我们的游戏规则呢，老师听好哈、哦。我们主持人指定秘密的写下来1到99其中一个数字为好运的密码，写在纸上不给你们看到，好运的密码哦。然后由每一位老师哦跟来宾猜出一个数字，好，主持人依照每一位老师所猜数字呢，告诉你好运密码的范围，这样子。然后最后有猜到好运密码的老师，你就是最好运的人，运气就是好到爆的人了。你就不用有发财股，你不用，你就是有运气了，对不对？运气就好得不得了。来写，好。哎，等等，猜到的人给啊，对，最后猜到那个人，当然是好运的人给啊。哦，那不是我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昨天是你写，今天换我写，好了，我来写一个。偷偷写，对，汤正尧是很爱偷看。没有，没有。现在好运密码只有我们两个人看到。好，我们把它盖牌。来，0到99。0到99，好恐怖！美丽老师，请说一个数字。我们给它狠一点，55。哦。给它零到就直接切半了。好，比较快一点呢。哦，0到55。是的。0到55，来，李琴老师，0到55，25，25到55，哎呦，张荣树老师41，25到41，25到41，好紧张、哦。汤正伟老师，你给他塞吧，我也是，你很想猜，请说33。33到41，哎呦，郑钧老师67，33到41，中间39，33到39。老师，你刚刚这个属于脑掉，丑一丑三就要抱抱一次哦。好，现在是33到39，阿米达老师，38，33到38，好紧张哦！这种紧张的时候，谁还没有？李欣老师还没猜。我了吗？对，33到38，对，35，35到38。35到38，请抢答。你们三位很辣的。37，35到38，35到38，用举手啦，大家三票，等一下哈、哦，来，我来分配哈、哦，35到38嘛哈、哦。对。谁要36？我。谁选三？你选36，谁选37？哦，三位选37，一位选36，是吧？是。好，来，来，请开牌，1、2、3、36。啊！我们的好运密码。36。阿汤哥。大包一点。来，阿汤哥，请随喜。请随喜。随喜的，我像写上去吗？对，我们会请工作人员帮你请款。用写的。对呀、啊，这个跟他。好运的本票，好运的本票关乎于，所以等一下我们还会有机会吗？还会有机会啊，没有啦，好运本票，对，就关系到你说的鼠年好运包12年，那运气有多好呢？就看你的心意了，可以吗？太糟了，你确定吗？平常都是你问我数字。你要不要换？你不换啊？请签名。好，你签名。哎呦，来来来来来来，钢侠钢侠，这个数字要来猜，这个数字。猜一下，猜一下。我们现在来让阿汤哥，他爆爆乐爆了多少？我们从1000到10000，来，美丽老师。
他报了多少？8000。嗯，好。没那么大方。没有。小气鬼。小气。这等一下有机会啊。1000到8000。6000。哦。6000。答对了。所以这样子，他要再加码6000吗？哎、欸，这个不算吧？对啊，对对对，要八亿，猜中的运气很好呢，老师。帮你们谋福利，猜中的加码。对啊，哦，运气很好呢，还没有比哦，比在这里。太好运了，这是比没水。老师这边有水的建议。哦。哇塞！好，来这个数字好，请看，不会1000，休息一下，对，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